嗨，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那就是我的生日。穿美美的去吃饭。通常我哋有12日幾夜啊，買咗一盒，因為就話有揾食啊。这个超好吃，甜甜脆脆的，然后它的酱又是辣辣的，还有一个海鲜煎饼，超好吃。到了菜礼物环节啦！一个可以放东西的小包包，还有朋友送了一个 checklist。他还亲手写了生日卡给我，真的 so sweet。有 Jenny IG 出 post 喎。就係啊，大小姐啱啱冇飯食啦，我哋留言柯下佢咯。喂，咪住先，點解飛喺舊嘅 account 度出 post 嘅？真係舊 account 喎！肯定係佢手法快撳錯咗啦。做乜嘢大小姐？見到隔離你做乜嘢？friend 呢個 post 提都冇個名啦，大小姐就知我有份講佢壞話咯。我要同 friend 撇清關係啦。喂，我之前都喺 friend 度留言喎，咁我點算啊？快啲啦，我哋留言自保先。有事當好喎，冇事當擦鞋啦嚇。上次驚你唔開心，所以先氹住你。其實我覺得大小姐好講道理。就有这几样可以选择，然后有一些是要在那个 app 上面才可以 download 到的，但是都不是很美的。但是好像不能放自己要的照片呢，它没有的，真渣，我的都有了。
可以放自己要的你照兩片，篇嘢可以放 post 自己的咗上去自拍。9IG，上司第4個無理取鬧嘅行為，咁係咪真係前面藏那身個我攞入去啊，攞入去嚟。點啊！大小姐睇完 IG 唔來，你們說我佢就係睡覺啊調？咗我去跟三太，佢不嬲都唔中意三太嘅喎，點會調自己人過去跟三太㗎？可能嗰邊等人用咧。我硬係覺得件事唔係咁簡單。唉，三太平時咁好笑容，又唔會亂咁東人問精，我驚佢咧應該開心好多嘅。你做咩啊？我喺度呼吸緊自由嘅空氣啊！我終於唔使再做俾佢篤雲精個奴隸啦。對唔住啊，三太啊，我今朝混 lift 啊，我等咗半個鐘先有技工嚟整，我一出 lift 即刻跑去接的士嘅啦。三太你唔出聲。其實謀殺親屬啊！好彩我有副眼鏡擋住咋，如果埋實甩嗱，我收蛋啊！等我嚟。係咪中意你啊？我真係細心嘅啫。非常車簡直係人工百寶袋。好時代咧。今天做一个生日蛋糕，第一次做蛋糕有点紧张。把蛋糕放进去烤箱里面烤，然后这里我不想用烤箱，所以就让妈妈放了，不然等下那个厨房炸了就完了。烤起来了，开个灯看得比较清楚一点。现在要做那个 cream。
量需要多少糖？等一下方便我加进去。温馨提醒：一定要用机器打，不要像我这么傻手打，不然你的手就会废掉。
拜。